5分钟的时间，护你一世人的健康。你知影无？一天爱食偌济公斤的农药？你知影每天爱使用偌济数量的石化产品？你知影石化商品的说明书敢是真的吗？你想要知影天然环保无毒的清洁方式吗？残害百姓的健康，竟然台湾是世界第一。照顾厝内底的健康，眼睛无你的份。为环保的清洁用品，要让你知影到底有偌好用。刷落来，请你目睭不要紧，见证咱神奇的功效。来，咱即摆呢，这就是豆油甲油的混合物。这个纱布呢，咱甲当做是咱处理用的这个桌布。咱呢，甲用在这个油的内面，那么这个桌布油，看无？咱的商品呢，来甲准开了后，咱甲装落，甲伊这个物件，甲伊呢落咧。咱的商品的特色，去分解伊的污垢甲油垢，咱就清水甲洗咧。来，各位看。这就是咱分解污垢、油垢上重要的这个物件。这是呢，咱普通时啊，大家咧食的金针，咱甲装落，咱的清水呢，共款哦，咱甲伊倒咧。来，咱这个甲油了后，那么互各位看做出来的物件，各位，伊是农药残留甲污垢，咱甲伊分解出来上重要的一个商品，各位。这个点石布是足歹势哦，甲伊放做这个衫裤内面。你甲咱的商品哦，摕来你甲喷咧，哦，甲伊糊咧，哦，完毛、除毛、水毛，哇，把这个乌物件完全来抹掉咧。这个口红是阿嫂家己炸来，咱共款咧，帮你甲画一个，好来，咱来共款甲喷咧，哦，咱共款甲完毛、除毛、水毛红的所在，就已经咧来处理过。那么第二呢，咱这个商品呢，伊的去污力、去油力，包括你洗地、洗地板、洗汽车、排油烟机，完全来做这个去污的部分。来，有人问讲，如果这个商品如果去食到会安怎？袂安怎？像我一支烟，所以我喷到这完全拢是个物件。我才有准备一条椅仔这个物件是真乌的物件。这个商品呢，咱共放甲换咧。咱家用这个豆腐好，轻轻松松的，这个乌味拢不出到。这个是呢混物件，这个呢是咧茶果，一般来讲是足歹处理。咱这个商品共款甲大大，这我用菜瓜，我规面拢来甲润，我用卫生纸来甲出，唔通看唔到所在，安尼各位目睭看到为准，安尼做生意。全国第一间环保清洁剂，国内3大保险公司共同承担，有成功、国泰，总共7000万的保险，让你洗了会安心，吃出健康。石化的清洁用品对人体会造成什么伤害？现代人癌症为什么这么多？因为咱每天吃农药，配抗生素。啉漂白水、穿荧光剂，用石化的清洁用品洗碗，造成人体伤害甲环境的污染，拢是石化清洁用品所引起的。时代进步，互厝内底人受到威胁。物语经营团队研究属于大自然无毒环保的清洁用品，改善环境的污染，互厝内底人洗了会安心。吃出健康，为环保、为地球尽淡薄力量。环保是全世界人类共同的责任，留予囝儿世世一个清气、安全的生活空间，为咱厝内做起。上亲密的产品，嘛是上可怕的敌人。根据新闻的报道，厝内底用石化清洁用品。台湾有将近4成民众无法度承用，市面上所销售的洗衫粉、洗衫精，90%以上拢有荧光剂的成分，是造成台湾癌症全世界第一的主要因素。如果你要咧使用石化清洁用品，难道你敢唔惊吗？台湾农药的使用量超过美国的5.5倍，消基会检查。蔬菜类的冬奥、
将近60成拢有农药的成分，所以台湾百姓每年平均食掉将近2公斤的农药，造成癌症发生，实在是可怕。石化的清洁用品使用量超过纽西兰10倍，是德国的4.5倍。消费者，你一定要知。国际6大认证，互你厝内底安心无顾虑。全国唯通过国际6大认证，以及全国第一间环保清洁用品7000万保险，不但受到政府品质的认定，互消费者所购买清洁用品必须是天然的，而且达到环保要求。坚持自然，就是健康的爱护，将环境做到尽善尽美，是咱的坚持甲原则。